了 C 罗刚加盟尤文图斯俱乐部之后，就来中国参加了各种活动。因为 C 罗的中国的球迷非常多，而且他也被大家的热情所感染，所以给许多球迷都有签名。但是 C 罗并没有和他们互换签名球衣。除了这一位国足球员，在中国参加活动时， C 罗来到了王大雷的某潮牌店，并且在店内和王大雷互换签名球衣。可是在 C 罗结束中国行回俱乐部后，王大雷却做出一件非常有生意头脑的事情。他把 C 罗的签名球衣放在玻璃镜框内之后，摆在店里以此招揽顾客。可别说，这一招还挺有用，许多球迷和网友纷纷赶去和球衣合影，也为王大雷的店铺增加了不少的人流量。要知道，球员之间互换的签名球衣一般都是各自收藏起来，还没听说过有摆在店里招揽顾客用的。